今天我比利哥哥哥来了，我们吃羊蝎子火锅，那不挺好吗？肯定好啊！哥，你先喝茶。我峰、嗯、哥。哇，这新鲜的羊蝎子吃火锅绝了。嗯。羊蝎子都是铁骨肉，好吃。嗯，哥，我去洗锅。嗯。 嗯，分割完了，装盘。哥，锅好了。哎，好嘞。锅热了，放植物油。呃，油热了，放姜葱蒜。放。完了，完了。放点豆瓣酱。完了，完了。 放一块火锅底料，火了火了！数叶、数皮乱七八糟调料、辣椒膏，砰！火了火了火了，出呛鼻子的香味儿。滴滴水，嗯嗯，放。羊先生下锅，再放点这个猪肉，大量盐。 先煮它一个多小时就可以转这个铜锅了。弟弟，先盖上锅子盖。嗯，我们去喝点茶。嗯，羊蝎子熟了。嗯，这个煮好了，快捞吧。最后一个了，再浇点汤。好了，可以吃吧嗯。 快开始吃吧，坐坐坐，我们的羊蝎子再撒上这个小香菜，味道肯定没吃了。来吧，我的比利哥哥哥。啊。嗯，这味道确实没吃了。啊、那不挺好吗？哥，我自己来。啊、嗯。嗯，感觉上来了。 嗯，这味道可真没治了。嗯，嗯哥，这个肉多来这个。哎，嗯，嗯哥。 杨先生，我我朋黄王秀平啥都都不懂，哈哈哈哈哈哈。